大家好，今天这节课的练习部分很少，只有 G 大调的音阶要练，因为要花点时间来介绍一下 G 大调是怎么来的。在 C 大调的课程中，我们说过，大调是一种调式，是一种音高排列的结构。每个调式都有一个最重要的音，叫做主音。从主音出发，往高音排列，音与音之间的距离分别是全音、全音、半音。全音、全音、全音、半音，最后回到高八度的主音。相信有不少朋友已经会背诵类似这样的口诀，就是全全半、全全全半。对的，这就是所谓大调式的口诀，在 C 大调中是以 C 为主音。那实际上在自然音阶中，每个音都有机会作为主音。这话是不是听起来很民主呢？但我们要讲规矩。怎么样可以让所有的音都做一次主音？那为什么在 C 大调之后，我们先学的是 G 大调呢？请听接下来的推算过程。我们再来看一下 C 大调音阶的结构。一个八度音阶，第一个音和最后一个音都是主音。在这条音阶中，前四个音是 Do Re Mi Fa，是全音、全音、半音的结构。后面四个音是 Sol La Si Do。也是全音、全音、半音的结构。我们把前四个音称为上四音，后四个音称为下四音。上四音与下四音之间相隔的距离是全音，于是乎，这个大调式音阶就成为了一种对称的结构。有了这么一个对称的结构后，我们就可以开始来推算其他的大调音阶了。刚才 C 大调音阶的下四音是。Sol La Si Do 这四个音，现在我把这四个音当作是上四音，然后来推算新的一组下四音，顺着自然音阶，在 Sol La Si Do 后面四个音是 Re Mi Fa So。现在我们有了一组新的下四音，但是要检查一下整体的结构是否与大调式的结构是吻合的。首先是在上四音与下四音之间是全音。其次是新的下四音是不是全音、全音、半音的结构？那这里新的下四音是 Re Mi Fa So，咪和发是半音。为了让这两个音之间的距离变成全音，所以把发升高半音，这样咪和升发之间就是全音了。同时，因为发升高了半音，所以升发和 So 之间也从原本的全音关系缩短成了半音关系。那现在我们有了一条新的大调音阶，在这条音阶中，主音是 So，也就是固定音名的 G，同时有一个固定要升高的音，升发。我们把升记号写在五线谱的谱号和拍号之间。如果你不知道什么是谱号和拍号，请你复习我的预备课程的第四集和第五集。把升记号写在谱号和拍号之间，这时。这个升记号就不再是临时性的了，它叫做调号，表示接下来在谱面上所有的发，无论是高音或者低音的发，或者我们说固定音名的 F，在演奏或演唱时都要自动升高半音。好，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卡尔卡西 G 大调的第一条音阶练习。各位可以看到，在高音谱号旁边现在多了一个升记号，而且是标记在五线谱的第五线，也就是。发的位置上，在这条练习中，所有的发都要自动升高半音来演奏。我们可以从谱上左手指法的提示上看出，原本四弦上的发在第三品的位置，现在变成升发了，升高半音，所以用左手的四指来按弦。原本一弦上的发在第一品的位置，现在升高半音变升发，所以用左手的二指来按弦。请各位。看着谱，跟着练习一遍，你会发现换了一个调，其实也不难弹，只要在原来 C 大调的基础上稍微留意一下，所有的发都升高半音就可以了。好，请跟着练一遍。Thank you.
刚刚是极静式的音阶，现在来练习 G 大调的魔镜式音阶。谱上只有最后一个和弦有左手的指法提示，音阶部分都没有提示。但我还是帮各位把所有的发都用红框提示一下，请记得这些音都要升高半音来演奏。最后一个和弦可能对有些朋友来说，左手会有一些吃力，需要有耐心的去练习三指和四指的垂直拉伸，同时让三指的小关节能够适当的弯曲一些，让手指略微的站立起来。至于右手，这里有个新课题，把镜头靠近一点。好，我们先把 IMA 三个手指都放在高音弦上，那手腕的角度要稍微放低一点，然后试着用 P 指水平的划过三根低音弦。如果手腕的角度太高，这样就很难顺利的划过琴弦。我们要找到一个合适的角度，等 P 指的动作熟练以后，尝试和 IMA 三个手指同时拨弦。这样听起来就好像所有的和弦音是同时被拨响的。好，请对着乐谱慢速且稳定的练习。这节课介绍了运用大调式的结构去推算其他大调音阶的方法，我们再来做一条试试。 G 大调的下四音是 Re Mi 升发 So， 现在我们把它们视为上四音，为了便于推算，在谱上移低八度，不然就要往上加线了。顺着上四音 Re Mi 升发 So， 新的下四音是 La Si Do Re， 先检查上四音和下四音之间是否为全音关系。好，再检查新的下四音是否为全音、全音、半音的结构。那这里 C 和 Do 是半音关系，所以把 Do 升高半音。于是 C 和升 Do 变成了全音关系，而升 Do 和 Re 则是半音关系。那一条新的大调音阶又出来了，这条音阶符合大调式的结构，主音是 Re， 也就是固定音名的 D， 所以这是 D 大调。谱号则有两个升记号，比 G 大调多了一个升 Do。各位可以自己尝试运用这个方法，接着往下推算，直到所有的音都升高。提示一下，按这个方法推算，你会发现每次出现一个新的需要升高的音，都是在音阶中第七个音的位置，也就是我们曾经说过的导音的位置。这套入门课程始终是围绕着调性练习为核心。在卡尔卡西教本的第一部分，我们要练习的调性一共有六个大调和三个小调。大调有 C 大调、G 大调、D 大调、A 大调、E 大调和 F 大调。小调有 A 小调、E 小调和 D 小调。这些都是在吉他编曲上常见的调性，但不包括所有的调性。比较少见的调性呢，只要我们对于理论知识有清晰的理解，加上一定程度的实践积累，就不难去适应。至于为什么需要弄出这么多调，它们之间有什么区别，这个问题很大，一下子也说不清楚。但我准备了一个2分钟的彩蛋，让您体验。在欧洲古典音乐中地位最高的作曲家，被誉为西方音乐之父的巴赫，他的无伴奏大提琴组曲的第一首作品编号 BWV1007 的前奏曲，常常被改编成用吉他来演奏。原调在大提琴上是 G 大调，改编成吉他演奏后则有不同调性的版本。请各位听听看，不同的调性带给你的感觉有什么不同。